我是许道宁，不，我是范宽，许什么来着？范，许道宁，范宽，你是什么时候在这儿的？像，真像。你知道我学的是谁吗？就真相，范宽嘛。你想见他吗？想啊，想。这个是留给他的，他待会儿自会来取的。哎，这什么啊，这么沉？石头？什么石头啊？这是造化。山里的雾霭云霞可都在这石头里呢。哎，你过来。可范宽这人怪得很，在外人面前他从不承认自己是范宽。那我又不知道他长什么样子啊。他就是什么普通老头儿。放心，你这有酒，他待会儿自会来找你搭话的，走了。哦，爱喝酒，普通老头。且慢，不许喝！哎呀呀，哎呀，不能喝呀，不能喝呀！哎。你干嘛呢？哎呀，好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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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。哎，你别瞎扔了，一会儿乱了我分不清了。我自己的包袱能分不清吗？后生，来，这酒给老汉我再喝点呗。我自己的酒我干嘛要给你喝？小气。且慢，不能喝。为何？有毒。哎，那好酒，好酒，这叫好啊！哎，学到了。哎，老头好喝酒。您是范宽？啊，你要出关呐？好啊，你把酒留下。哎呦，这出什么关？来，你来评评我这话。你要给我买大褂啊？得，你要能是范宽，那我还是李成呢。别说，你这画啊，还真像李成。不会看就不要看，这什么是李成啊？我这是范宽。要想喝酒，就品我的画，品得好，赏酒；品得不好，这酒。我就把它泼地上！哎呀哎呀，别，使不得呀！好好好，那我先来啊！我先来！哎呀，一个一个来！你这个画，这好啊！哎呀，真的好啊！太好了，画的真的是！哎呀，哪里好啊？这个，言之无物，照样没得喝。好好好好好，官人，你看你画的这个雪，这是太满了！哎呀，来！终南山的雪可盖不住那么多山头啊！还有，你这个树杈它不是那么长的啊！嗨，我跟你说这话，你跟我说什么山呢？不会看山，如何画山？来，侯生，把酒给我倒上，我教你怎么看山。来，你个独眼，还会看山？哎，谁说我是独眼？哎，你眼睛是好的。哎呀，这看山啊，看的是奥妙啊。我先这只眼看，然后我再这只眼看，独眼看完以后，我两眼看，两眼看完我斗鸡眼看，然后我还可以用心看。用心看不假，可是啊，不只要看，还要听。独眼教我怎么看，聋子教我怎么听。
好，好，好。老先生，那您说说这山，我该怎么听？这听山啊，听的是境界。这山里边鸟叫有声，雨点有声，日出有声，月落有声。你来看，我从你的话里边听不到鹧鸪叫，我怎么能感受到风雪后的忧啊？啊！这山要一只眼一只眼的看，还要一声一声的听，难道这就是范宽说的三层境界中的是造化？他们二人中必有一人是范宽。学生许道宁见过范宽先生。谁是范宽？你才是范宽，你全家都是范宽。你全学生许道宁见过范宽老先生啊？你要出关放风筝？哎呀，天下雪了。哈，天地道，庄子云，斗酒而精神。酒，哈哈，有酒我更精神呐。哎，都给我吧。哎，好酒好酒。得。这酒成你们仨的了。你是道人啊？我听清楚啊，我清醒时是儒，酒醉后是道，这大醉后是佛。你说这范宽宁可躲在荒林野店，他就是不出来，真是好酒偏用泥潭中。还是说他是真人不露相？什么真人呢？可听过神人无功，圣人无名？我听不懂什么神人圣人，我只知道啊，酒，我从小没读过书，长大之后就在街边卖药，我靠我自己活生生把我自己画进了翰林院。可他翰林院没编制啊，我光崩卷我就崩了七年，七年呢。无功无名都不要了，我算是看出来了，你们三个必有一个是范宽。你是？你是？还是你是？你们躲什么呀？躲什么呀？范宽，你又在躲什么？他躲的正是你求的功名，也躲他自己的欲望。这天下第一人的圣誉不好背呀。少在这绕啊，见不着范宽你们仨就给我说，我比范宽我差哪儿了？我差哪儿了呀？你们两个看看看看啊，给我弟弟憋屈的。你听哥的啊，想成范宽你就画这山，这山多好啊，我能靠它吃饱。来，站起来，你也能。胡说，说谁呢？他得有自己的一方天地，放下眼前的一些东西。人活着就是经历闯练，等着闹腾够了，哎，一回头，你的山就在眼前了。后生往宽处想，说的就不对，等能等得来吗？还往宽处想？他们说的都不对。窄一点，窄一点。别吵了，别吵了，别吵了。徐道宁，你等到你要见的人了吗？你是？
放宽西山行旅途里的山。我是你取道灵化的灵台山。我的山。我哪里有什么山呢？心如灵台，你有没有想过，除了模仿李成、范宽，除了画院里那些条条框框，你自己想画什么？我，我不想学李成，更不想学范宽。我想一笔中锋到底，我想把那山画得飘飘渺渺，平原辽阔，我想把那水画得横冲直撞，无遮无拦。我想画孤独的渔夫，秋江的渔艇，暮春三月的艳阳。你这不是有自己的山吗？童子，范宽呢？刚才我只看见贾独眼、贾聋子，还有一个风道人。他们谁是范宽呢？都到了灵台山了，你还分不清现在是梦还是真的吗？是梦。你不认得我了？我是阿罗。阿罗，我的乳母，你就是我。你终于记起我了，不过我不怪你，这些年你没得选，只能拼命地把双脚从污泥里拔出来。你越爬越高，就是不想再掉进泥潭里。可你现在是许到您了，你有的选了，你可以去找自己的山了。自己的山，对，去找你自己的山吧。这里困不住你，功名利禄也困不住你。天地之大，路还宽着呢。包袱还在，不是梦。这是范宽先生的《雪景寒林图》，三张画，三重境界，是古人，是造化，是本心。童子说，石头便是造化，莫非灵石便是画？我明白了，外师造化，终得心缘。先生来过，先生来过。学生许道您，谢过范宽先生。我会去寻找我自己的山，天下之大，路还宽着呢。许道宁曾经见过范宽吗？我们不得而知，我们只知道后世有诗云：李成谢世范宽死，唯有长安许道宁。后世晚辈如许道宁，都在范宽的诗古人、诗造化、诗武信三重境界的引领下，寻找着自己的山水，滋养至今。